来，先转动一下前轮。就是这种当当当当的一响声，车跑得越快，声音越大。对于在行驶当中出现的当当当当的一响声，通常都是内球笼出现了问题。咱们可以清晰的看到，这台车的内球笼防尘套已经损坏了。通常出现这种问题，个别的黑心修理厂会直接给你更换半轴总成以及球笼的总成。今天我就来告诉所有的老铁们，出现了这种球笼的异响声是不用更换球笼总成以及半轴的总成，咱们只需要把这个内球笼拆下来做一下保养就可以解决问题。下面就是维修保养的全过程。由于这台车的球笼防尘套已经损坏了，球笼里边呢也已经进水了，咱们必须把这个内球笼从这个半轴上给它分解下来，拆掉内球笼的卡簧，就可以把这个内球笼直接给它抽出来。发现球笼防尘套损坏，必须及时更换。球笼是汽车上非常重要的部件，一旦它损坏了，会导致你车辆无法行驶，就是挂档都不走道。大部分的车主只要发现球笼的防尘套损坏了，或者球笼出现异响，直接就更换总成，根本没人知道这个东西可以进行保养。像这种原厂的内球笼，千万不要盲目的给它更换掉。如果你后换的副厂的内球笼装到车上会产生抖动异响，跟原车的根本没法比。所以来说，我今天采取的维修方案就是给它进行保养。咱们的保养步骤必须把内球笼全部给它分解开，把内部的油泥全部给它清洗干净。修理工修车就别怕脏。为什么有的修理工不愿意给你保养球笼？他就是怕整手上油嫌埋汰。这就是内球笼清洗完的效果。我先拿2个珠子盘2下，看滑不滑溜。这清洗完的效果跟新的没区别。按一下重点，这个内球笼上面有原厂的标识，这就证明这个内球笼是原车的原厂内球笼。球笼已经内部清洗完毕，下面进行组装。在这里我要提醒所有的老铁们，你们在维修车辆的时候一定要找准家，千万不能盲目的乱换配件。我的维修理念就是以修为主，尽量不换。作为老铁们省的钱，你们回家买点肉包点饺子吃，它不香吗？何苦多花冤枉钱。说话之间，球笼已经组装完毕了。组装完的球笼必须用手上下逛动，能伸缩。换球笼防尘套也很关键，必须换这种加厚型的防尘套才能换得住。换普通的没有鸡蛋皮厚的，用2天也使不住，都不够费劲的。安装好球笼防尘套，然后把球笼的内部先打上球笼油。球笼油也必须选择耐高温的球笼油。内部打好的球笼油，然后把球笼直接按到半轴上，再把这一圈的球笼螺丝给它穿到里边。穿好螺丝，下一步咱们就把内球笼的卡簧给它卡上去。这就是一个细节。刚开始为什么球笼我只打了一半油，这一半没打油呢？就是为了安装卡簧的时候这个球笼油它不能沾到手上。安装完卡簧，再把球笼油打在球笼上，这个时候这活干的它不是瞅着干净又卫生吗？看到这里的老铁们这台车的球笼咱们已经保养完毕了。下面给它安装到车上，咱们一起期待一下效果，再用手转动一下，看看还会不会出现那种刚当刚当的异响声。我的每一个维修视频都是这么的真实，我希望把我的每一个维修的步骤，每一个细节都呈现给老铁们，希望对你们维修车辆的路上有所帮助。下面进行到最后一步关键的环节，挂好轮胎，上紧轮胎螺丝，转动前轮。仔细听吧，老铁们，异响声消失。完美解决此故障。看到这里的老铁们，我这种维修的方法你们看了满意吗？